各位旅客您好，欢迎乘坐行郭飞车，本飞车将带您到吉打兰卡威，预计时间是40分钟、50分钟、60分钟不定。为了保障你的权益，请按下订阅、留言、分享和打开小铃铛，请不要快转跳段或者是吐槽主持人。现在来吃午餐，在库阿附近。这里的海鲜都是新鲜当天上岸的。这样一餐包括饮料263。吃饱后就准备离开兰卡威了。这个是最后第二班回去的船。慢慢地到达吉打港口。